要享受台湾最美丽的野溪温泉，其中的路程也和它的封号一样不简单。因应泡汤游客的需要，出现所谓的野溪温泉导游，让一般的民众有机会可以探索秘境温泉。有一段要拉绳索，要垂降跟攀岩上来一样。那现在乡公所做的不错，就是它两边都有那个扶手，你看它插很多那个手套的地方，下去就是，还有绳索。位在海端乡新屋吕溪支流上的立松温泉，要泡它可是要费一番功夫，不只要攀爬陡峭的山壁，下到激流阻挡，不少人因此而折返，身上也因此多了淤青和伤痕。但如果有幸抵达立松温泉，将整个身子浸泡在温暖的泉水中，抬头仰望白雾雾的天空，置身如仙境般的风景，这种幸福绝对是能将所有的疲劳一扫而空。蛮不错的，会啊，如果可以每年都来就好了。跟一般的温泉不一样，而且我今天其实是被骗来的，我一直以为是去什么温泉会馆，或是那种就是山上的那种就是有房子有建筑物的那种地方泡，就没想到这边一片墙都没有。有啊，天然石壁。对啊，是天然石壁，就很漂亮，真的。立松温泉不是地底涌泉，而是从高山的岩壁中细缝潜流而出，水温45到65°C 左右，属于弱碱性的碳酸氢钠泉，其后光滑不黏腻，并且因为温泉流出口高悬在山壁上，不致被溪水冲刷，得以如此完美的保存。秋冬之际，整座山谷除了白烟缭绕与翠色山壁之外，鲜艳的红叶更为这个秘境添上另一份魅力。东南新闻综合报道。